看我的视角哦。你的视角是怎样？就是很弱这样子啊。马是这一个。好，应该是说好不想在实况上玩超级玛，因为真的超烂。哎、欸，要更新？那不然你没有没有没有你说你要玩什么？没有没有，就是玩超级机嘛，没有别的选择，就是机嘛。终于妥协了是不是？那我要宰了。你好麻烦哦，对啊。干！我刚刚讲那么多，你都说不要，你说我麻烦。你好像那个，你好像那个吃餐厅的女朋友、哦。哪一个？你要吃什么？我不要。你要那吃那个好不好？不要。那到底想怎样嘛？随便。好爽哦！干死人！干直接叫人家死人哎、欸，最过分哎、欸！直接说你要死人。对啊，直接叫人家死人。哎、欸，我没有说死贱人，我说死人哈，我把剑弄掉了哈。还说到死贱人，天哪！来打打打打打！等一下，打！好快，我宰好了。我怎么没办法觉得荧幕？是不是很快？不是不是，我怎么没办法那个四川话 ？OK 可以可以。哎、欸，为什么没办法说的很小啊？你看，哎，这个大小刚刚好。好，看来就是这个大小。等一下，我还没有截取啦，不要紧张啊，各位。我好大，怎么是全荧幕？不要紧张，先要我的朋友。应用。我怎么邀请朋友？你要先有好友。我有没？你不是我的好友吗？有是不是？你们不是我的好友是不是？是，我有两位好友正在玩。等一下，我怎么加你们？等一下。今天不休息好不好？我们就这样打，然后看能不能打到三点这样。我是要选开始游戏吗？不对，开始游戏是单机，对不对？它不是一个网络对战吗？连、嗯，那我来，好勉强哦。请线朋友哦，联机游戏。好了，我串好了，我来邀请朋友。好。马布西邀请制游戏，好了吗？按这边了，没有六鸟好无聊。哎、欸，这种就是你知道啊，不开这边，然后我开着又这边，已经懒得把内容讲出来了。哎、欸，我没有连进去啊，你没有连进来。我不是邀了吗？那就不能进去啊！不能进来，那你们开嘛，我加你们的。不然你再邀一次。哎呦！再邀一次。我看一下。我按这里加入之后，他就是说什么刷新搜索。啊？那你们创一个房间嘛？好，我创。你们三看我黑画面，我他妈12:40开台的时候就已经是黑画面了哦，你们不要现在才闲哦。等我们准备好房间嘛。要了。是。哎呦，进来了，所以哦。
你没有松鼠。有有有有。那我要用绵羊，然后我要截取画面了。大家不要紧张，我现在要截取画面了。真的是不要紧张。超级鸡嘛。键盘怎么操作去了？好大，好大。行，我要看一下。等一下。应该就是这样子，拉过来一点点。好，然后再把备注打在下面。备注的人 的 OK。等一下，备注。哦，在这里。过来。好，就这样。就这样子咯，可以的哦。你们会键盘的时候冲刺能法跳吗？怎么冲刺我忘了。键盘冲刺是什么 ？Shoot。为什么我冲的时候没有？我有冲起来吗？我觉得我没有冲起来。我来看一下。为什么？为什么会有一个别人加进来啊？我怎么知道？真的。控制页面。为什么我没邀他们？还是是好友？是谁的好友把他踢掉？小六的啦。还是啊？可是李迅有吗？有这个 UC 吗？我们现在就是这样。跳跃冲刺，冲刺是 E。那我把它改成 Shift。还是 E 会比较方便。不是，我就是一、e ，跳舞是 R E R， 然后记一下 E R。Shift 比较顺哎，那我换一下。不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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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冲啊！那要玩哪一关？会不会太大声啊，各位？好像有点大声，还是你们觉得刚好？来，小声一点点。把他投票踢走。什么东西？什么？啊？喂？我投票踢走那个人。我现在没有看到人。我也没有看到人啊。你就那个箭头，是他的那个。可是要怎么投票？算了，我直接要好了。好。声音刚好，好，那我再调回来。OK。跳跟方向键调一起，比较好跳。好像是哦，立刻换。咬了。你设成私人吗？啊。我进来了。你进来了。跳要改成上，按错了。干。按错了，到底在干嘛？我要用绵羊。你们要玩这个？这里有问号，快来！这里有问号啊！我来啊！先合作拿那个气球。好。气球在哪里？这里。我转向去了。我是用滑鼠滚轮就转了呢。你放、你放那边， okay, 你放那边， okay. 我会挡住出路啊。这边给我放。哦。好。这样。合作合作，和平和平。合作合作合作。
再见。哎、欸，有姑姑哎。啊！怎么有人死掉了？被人掉下去了。耶！好了，没有人可以过去了，都去死了。好。陷阱还杀到人呢，真的哦！有花有花，先拿再说。不要想过去，哼，那就放在这里好，大家都不要哭啊！嗯、怎么可以放？大家放在这里好，大家都不要哭啊！等一下，我放在那边好像有一点过不去哦。敢旗帜了，敢才屁啊！我要上去了，我就听黑洞了。哦，哇塞，一个超音感美耶！哇塞，敢翻盘呢？可恶！全部都给我去死！真的，你们全部都给我去死！全部都给我去死！没有人可以过去。我靠，这边也太多东西了！把我们粘成智障！冲啊！干屁呀、啊！那怎么过去？来来来，踩屁啊！跳舞喽！等一下，这跳舞喽！哎、欸，我被黏住了，等一下，不要尬我！你没有退路，我走这里。对不起，我被尬死了。哎、欸，你们都死了是不是？那我先跳一段舞。你的毛被吸爆了、欸！按住 B 放弃啊！干，我不要！哎、欸，谁一起下来了？把我尸体运下来了啦！干，走开啊！浪费时间！走开！可恶！你找不到就被他干。还要再做得更过分一点，不行，我要把这边稍微炸掉一点，至少这个要炸掉，不然怎么过？这样还有一点点机会。喂喂喂喂喂，怎么说我这个东西？我的，吓我一跳，吓死我了。No。为什么我看马在超自然震动？没有，他刚刚就是在超自然震动，看你。哎，马，马在干嘛？马，马不要闹啊！过不去啊，真的过不去、啊。
太急了啦。不行，我要开辟新的道路了，他妈的。我看你要放哪里。我要开辟新道路。我看你开哪里。你要走开。放两台。他放这里，全部射他，射爆他。放两台。过不去了，过不去了。啊，他有没有过不去啊？这样过不来啊，白痴哦，不行的。可以。先发抖一下。过不去啦，被挡住了。可以啦，那我教你。那我走黑洞路线。对。哎、欸，我们的毛都被吸进去了，鸡毛。走喽！我操！好烂哦！他妈的！再过分一点啊，没关系啊。我把这个关起来。这样多过分，不好意思。不要放那里啦，太过分了啦。没有地方放啊，都红的啦，他不让我摆啊。好。哎呀！哎呀！不必要，不必要，不必要！你开门干嘛？你不要开门！好悲。你不要笑！哈哈哈哈哈！被吸到回不来哎、欸！这是黑洞哎、欸，干鸟子！干，增加难度。增加难度，增加难度，再难一点。可以，摩托。可以。算算算算算算算。哎、欸，那桶子放外面会不会电梯尬死啊？那现在不想赢就不要赢。什么意思？什么意思？先跳车看看。哇、哦！就是你上去的时候被他尬到啊，会不会夹扁哦？应该会吧，我猜会啦。巨石啊！我吃了。哦，你没死。我好棒。哦，你过了。哦、哇塞！好，我走过这一条路径一次，不会在我家住这里耶。马在干嘛？按住 B， 放弃，按住 B。哇、哦，好猛哦！有没有，他要被尬爆了。为什么你死了？他被尬到一下，好猛哦！刚有人拿传送门吗？没有，放在这里。哎、欸，够了、哦，这放人太过分了、哦。那我要放在这里。干！走开啦！干！干不要过啊，好啊，没关系啊。帮我没讲话啊，他很专心。
欸，爸妈，为什么你都没讲话？因为我很专心啊。哦，为什么你的马会一直闪？没有，他要被嘎爆了。欸，直接不跳欸，剩下三轮。欸，传送门还我。传送门摆在那边也没有人可以上哦。我不要这个铁桶，啊，刚我没炸到哦。我的滑鼠直接撇一下，直接撇掉了。但你放那边，你是智障哦。可以啦，相信我啊，已经帮你们省了一点事了。汉子。超不省事的，哎，欸，我看我真的被夹死了，看废物哎！有炸弹，有炸弹，好来！妈，我要先把这危险的东西炸掉。我看看我要放什么，干妈的！我不要再死在这里了。再放在电梯上面干，好吗？大家都不要站稳啊！哦哦，电梯上没关系啊，我不介意。干废物，干那这样就不能走啦，白痴，白痴啊！哎，可以过哎？你怎么走啦？哎，我是被打死哎、欸！哎呦，哎、欸，可以耶！哎、欸，干你干、哦、好，大家都不能过，大家都别想过了。好，我知道那有一条路了，没有人可以走那里。对，没有人可以走那里，干亏毙了。再放一個，你要传送门，那我也要。我看你放哪里？放这里。干放禁闭这里。干就决定是放在这里了。好，有人直接把那炸掉了，那我就决定放在这里了。看，冲啊！靠！都有人直接被尬死了。哎，干的！哎，感谢你帮我踩掉，谢谢。踩这贱人！看贱人！别人踩掉传送门，我还上不去、欸。干贱人！好烂的游戏哦！干贱人晚熊，我好棒、啊，你超级晚熊哎、欸！哎、欸，有瀑布了，冲啊！对啊。哎、欸，我掉下来了。我要换成小。不行，你是贱人晚熊，你不会？哎、欸，有问号哎、欸。有旧房子也有问号。先和平，先和平。先拿，先和平拿到之后，我们就直接跳了。对。哎，又在同一个地方。和平，和平，和平。先拿这个。为什么有人拿钱？干，我放这里比较安全吧？你放铁桶放下面。好。钱是给拿到之后自杀的勇者，是不是？松鼠，我可以跳掉这一场游戏吗？就重来这样。耶，好啊。不行吧？这样可以吗？不行吗？这样会拿到吗？还是不能？我原来我刚没有在站在里面的。应该要可以吧？那就跳出去啊。可以，好，跳。不行耶、欸哦。不行啊。可以，可以，可以。有松鼠了。我当那只松鼠。干，喜新厌旧，去瀑布喽。我看一下跳舞要按哪一个键。啊？啊？松鼠跳舞超可爱的。
快过来。哇塞，那我拿一个弹簧放在这里给掉下来的勇者使用。太低了啦，太低了，没有人过去啊，等一下太远了啦。太远了啦。那我觉得大概要在这里才有机会。不行，我觉得太远了，我觉得这太远了。哦，我可以，我可以，我再高一点，我不能。不用上去啊。哇塞，这个已经给你们一个机会，给你们一座楼梯，给你们一点机会，给机会，好，要把我们的东西炸爆了，等一下，不要把我的东西炸到上不去啊！好，这一轮不用玩了，不用玩了，上不去，上不去，上不去。马子会跳舞，哎、欸，你死掉，死掉。你还在那里？妈，快点啊！妈，快点啊！按住 B 啊！啊，请问一下，我的尸体是要弹多久？我放一个很难操纵的。这一轮应该可以过去了，没有，宝宝又拿一个炸弹在等了。啊，最后一秒再放上去。那我要放在这里，我放在这里，万一掉下来，直接把它放掉。太过分！看这两幕没有放到，干气质了，还没跳到。啊，不要！妈，快点！看你有没有人骗过啊？我被塞铁桶上了啦，烦、欸！这样子邪恶混乱呢、欸。哎、欸，我第一个眼药水而已，就变成这样了。拿着炸弹在等着，靠腰。这边要一个啊，这里要一个，不然上不去。好了，好了，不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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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就先这样。哎、欸，你没放到，你是智障哦。哎、欸，我点的啊，他不让我点啊，白痴哦。哎、啊欸，这样他过啦。哎、欸，不会，他不会过。好，掰了。我可以。你没有，你要掰了。快点！干嘛、啊？不过这是松鼠而已，想跳多高、啊？快点！去死了啦！看我点了啊！可以可以，这一轮绝对可以的。看不到，好危险啊！我又怕，求生小马，这个哦。慢的不是很急吗？哎呦，哎、欸，有机会，有机会！哈哈哈哈哈！
越来越简单了。他现在只给我们可以站的地方跟炸弹。好好，把他炸掉，把他炸掉，好可怜哦。那我要把他挡起来。白痴哦！干起憨儿哦！啊，不给你们一条路好不好？敢站站站，这样可以了吧？站。下去。看旁边那条鱼就比较好走啊，但是你也过不去那里。我去，喜憨儿。好惨哦，怎么都没有积分啊，一点点积分都没有。哎、欸，怎么都没好东西呀、啊？我把你那铁桶炸爆！哎、欸、啊，我放错哦哟，我那你没炸到，你放错了。这样就可以，这样可以了，这样可以了。来来，你有看到马放什么？可是你有看到马放什么东西吗？我有看到，我有看到。哎、欸，为什么每次我先下来探探位啊？哎、欸，不要！我是弓有射这么快啊？对呀、啊。哎！为什么？那现在这松鼠也不会过了、啊。让我冷静一下。好，那个箭大概穿过你头上的时候，哥，不要拿那个。没有人可以过去，没有人可以过去。这次我一定会把它炸掉的。这两个混乱邪恶，不知道会怎么样。看，不要在那里放，更不要打我。现在这里害怕一下。操你妈！小六，我惹他生气，你趁他 C D 的空档会下去啊 ？OK OK OK， 你惹他生气，我下去，我、哦、下来下来下来，追追追追追，我靠！干太快太快了啦！我觉得他箭有改快一点，这个箭这么快，救命！妈的！那个箭是他妈的，挡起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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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那我放在这里，看看有没有勇者可以用到它。等一下，那个我已经带过去了。那个混乱邪恶，别闹哦！我可以。哎、哇！有人要过了，哎，没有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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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都已经要过了，得意忘形，真的得意忘形，太得意，太得意，刚刚太放松了，得意的阿峰，葵花油，来啊，要很会转是不是？看你可以转几个，想都别想，我要能够站在那里。转死你这群王八蛋！冲啊！啊不要！啊不要！得意的我，先跳个舞等你啊！哎、欸，我被挡了啦，白痴哦！龟头喷水啊！终于拿到分了，可恶、啊！我才拿到第一次分数，就剩下两轮。你也别想过了，你也别想再过去了。
那你们也别想过去了。来，来试试看啊，看看谁过去。来试试看啊，来试试看，来试试看。先趴下。哎、欸，这个变，我操！去。救命！救命！你要被打了！你要被打了！你要被打了！哦、嗯，啊！等一下，一个拳击打，右下角有一个连接不良，你们有吗？有啊，一直都有。有有有。我把这边大规模全部炸掉，炸掉什么好呢？把这边炸掉。嗯，这样不好呢。哎、欸，你这样弓箭射得过来，我就是不要让你得分啊，白痴哦、喔！干，我也不会赢的、啊。抓挡住。差点忘记蹲下。哎、欸，有人过去了啦。我要被揍了啦。救命！太危险！你有大魔力！我过了，我过了！好厉害！诺夫，快点！诺夫，你已经死了！欸、我身上还插着剑呢。新东西了，你知道现在水井可以下去吗？哦，我知道。可是好像那个是什么东西？可能、啊、好像人家可以坐吧，还是怎样？哦，我上不去了，完了。哎、欸，我上去了，耶、yeah ！哦，应该是给，应该是人家制定地，人家制定的地图吧？也有可能。哎、欸，又有问号了、欸。那等我先爬上去，等一下。嗯，地图太小了啦，白痴，我看不见我自己呀、啊。可以可以，我上来了，转。我会掉下去，我不要掉下去。没有，你要掉下去。下。这个应该是金字塔吧？来，有问号。哎呦，简单了，在那边。那都可以拿到啦、啊。拿到喽！哦，小鸡的那个，哎、欸，看。干！我在看那个，我居然已经跳到地上了。干！你们要得分了。啊！你怎么死掉了？因为我在看那个，然后一直乱跳，然后就死了。可以换另外一关呢、啊。哎、欸，对。对啊。好诶、欸。换换换。那我要用小鸡。还有什么比较有可能？我怎么换？我怎么换？我怎么换那个？安迪，安迪。哦。然后可以怎么换？要去这里换吗？怎么？我们刚不是拿到？没有玩过农场。好。哎、欸，等一下，我们刚不是有拿到东西吗？刚刚什么？哦，找到了。耶、yeah, ，我是绿头鸡。好丑。耶、yeah ！来啊！开退局互动，不要你们这些恶意的家伙！退局互动是干嘛？就是聊天室的人好像可以投票，这样子选择我们要拿什么东西，可以出会出现什么东西这样。
没有玩过，感觉会有可以赚的东西，是吗？可是反正我们自己玩也是那个样子啊。可是是我选的吗？不是，是我这边可以开的吗？我又没开过哎。哎，干嘛干嘛？怎么了？喂，我在看那个啊。哦。哎，有哎，是怎样投票可以怎样？我不知道啊。这边可以直接截取那个哎，聊天室哎。我可以直接看聊天室欸。啊，可是要怎么用？哦，他们已经投了。哦，已经可以投票了，已经有看到Twitch的标志。哎呦，他们要怎么投？他们要打字是不是？哦，他们打了字就会有。欸，你按那个 ESC， 然后选项。嗯。有一个转至Twitch选项。嗯。然后那个Twitch频道名称。它是主控机啊，不是我控制的。哦，要你的可以啊。黑洞太多了啦，白痴哦，根本没有人选任何木板给我们啊。真的，到时候是黑洞啊。哦，你们已经出来了是不是。我的画面上有。可以直接截取聊天室了。他可以直接截取聊天室欸，好猛。改个没有露脚的地方啊。有很善良的人帮我们选楼梯了。等下选是他们投票，我们不一定要选，是不是？没有，他会变成下一次的选择里面啊。哦。如果有人哦，然后你把他点出来之后，有他们的 ID 出来。哦。啊，这超多的，好可怕，超多人的字啊，吓死人了，超恶意的，超可怕的。满满的恶意。你不要不信走啊！干，你怎么上去的？因为我的皮炎就是一个黑洞。你只要踩在摩天轮上面，你就不怕他袭啊。不用，我走这边。哦，不行，不行，废物。我那边。哦，你走那边。哦，是哦，是哦，是哦，啊，不就独行呢？慢，太多花了啦，白痴哦！以后再也不能走那里了。那我要拿花，放在这里。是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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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是哦。好可怕，好吵哦，这个。欸，为什么光那是你的脚是插在下面的啊？有吗？我看我是正常的啊。哦，跳出来，跳出来。别打我！哎呦喂，大家开始走楼梯了。我被揍扁了，然后我的毛还一直被吸进去。欸，多来一点弩箭啊，我插死这两公发弹啊。放箭，放箭。哦，在这边就没有人飞过了啊。大家都别过啊，干，把炸掉。欸，为什么炸不掉？好，大家都别过啊，那你们挡住。你把我的黑洞炸掉了。可是为什么？好，给你们一条生路走。我以为我把摩天轮炸掉了，说。我弓箭那个叫弩机，弩机啊。啊，超级！为什么？你会不会嘎进去？没错。我看小六根本就没有在终点。对，我看小六根本没在终点里面。啊，我到了呢。敢作弊哦！敢作弊哦！
母鸡来的，想干嘛？我要给我自己一点机会，不然我永远都过不去。看黑洞来了！哦，收弩机，这是一堆弩机。好，我操我操我操！这个弩机，这是可以的哦。你别先，哎、欸，我不要，我不要，我死了！阿干，哎，你也别想过了。哎、欸，你也真的别想过了。你别想过了，是不是？我可能可以吧。哎、欸，这个剑会乱飘哎，它一上向，一下一上下下。一上下，一上下。哦，你要过人呢、欸。嗯。哇。有黑洞的话，那个剑的剑的方向会变。好猛哦！干烂游戏，大家都别过。干曲棍球，曲棍球，大家都不要过。干，我直接放这里，大家都不要过。哈哈哈！大家都不要过啊！干的啊，白痴哦！干。干，那我直接放这里。干，大家都不要过。他一开始就给我跳起来。曲棍球发射器，快逃啊！告飞，我们打屁股。干你娘，大家都不要过啊！操你妈！干你们都别过，你们都不要过。哎呀，你们都不要过啊！来啊！来啊！有地方可以躲啊！干！他不要过，太难了。哎、欸，成就解除锁定，虐待动物。哎、欸，他们在投炸弹给我们的、欸。好了好了，炸一下了，炸一下，炸一下，炸一下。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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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感谢道具提供。谢谢。还是很难的，他妈这样怎么过去啊？写考哦，可以的，相信我。哎、欸，你看你的那个，他射出来的东西还会偏呢、欸，他会抽走哎、欸。哎、欸，可是我身上到底要插几支箭？你看我，哦，可以多一个人陪我。哦哦哦哦！我看你是浮在半空中哎、欸，敢飞舞？哇过了，哎、欸，我看你被剑插到，为什么你没事啊？我也看他被剑插了好几下、欸，哎，作弊啊这个！干，开外挂、啊！干这个外挂、啊！我是超级松鼠，你是超级外挂啊！干这个外挂口，我开外挂，我方便长的。哎、欸，有问号，有问号。哎、欸，这样我们第一回合过不去，全部都炸弹了，我们只要过个屁、啊！干白痴啊！我过了。有弩箭可以跳，有弩箭可以跳。给我们楼梯，给我们楼梯，需要楼梯。有弩箭可以跳。来去，我去。呀、啊！知道了。它、啊、是什么？金字塔。哦，撤！感谢你们的楼梯。谢谢楼梯。虽然没有用到，但是过去了。啊，金字塔呢？嗯？嗯？哎、欸，你切到那个了？嗯？下面吧。哎、欸，我撞到什么？等一下。但是挂一点，让我看一下。啊，没事。有吗？嗯、欸啊，金字塔呢？没有哎、欸。哦，不是这个。靠北哦，他们说那是我吃到的，所以要我开房才有哎、欸。干旗帜人哦。靠北。那我怎么知道？
算了算了算了，不不不不不不，不不不不不，哎、欸，跳不上去。我怎么可以辜负大家好意呢？当然是摩天轮啊，然后放在这里。真的，那你辜负大家好意呢？当然是给楼梯了。哎、欸，太远了啦，大哥，那个真的过不去了。等一下，不要紧张，没事的。有事，根本跳不过去第一个楼梯，好吗？可以的。哇、哦！二号，这好像一定要一开始跳嘞。二号勇者出现了。等下开始射，你们就没机会了。我有机会。我可以，我做得到。你不行，你没办法。我要算出这个箭的，好，算不出来，谢谢。就是，哎、欸，你明明就被射到了，我没被射到啊，李勋有看到哦、喔。可是李勋刚刚跟我说你开外挂，哎，没有啦，你不可能过的啦，这个跳不过去啊。我掉过去，我可以，我做得到，我真的很做不到，你做不到。哇塞！哇，我看你是攀在哦。干，我松鼠哎、欸！干，蓝松鼠。干，臭外挂、欸！干，别走了，别走了，大家都不要想走了。好、啊，大家都不要想走啊！好啊，妈一开始就给我跳起来啊！干，憨的你们不要不要的。一开始就要跳了，快点！先过去再说。靠！靠！干，没理由啊！呦呦，先跳个舞，烂游戏，再过去跳舞，烂游戏喽。无聊，这游戏怎么那么无聊、啊？干，好臭的游戏哦！干，他妈别过，混乱邪恶，欺负你们这群王八蛋！啊，干，哇操，不要过去啊，白痴哦！干好、啊，没关系啊，大家都不要过啊。啊，干白痴哦！没差、啊，没差、啊，我没差、啊。哇！笑！哎笑！哎笑！哎，好像被砸到也没事哎、欸。明明就有尸，有尸、欸，有尸，有尸！看我没血了！有尸体可以当盾牌，快点让他当盾牌！你看，我根本没事啊。那是因为我被揍扁了。砸到的是老王啊，他现在尸体了、啊。根本虐待动物。干你来动物！哟吼！我打不到我吗？虐待动物！冲啊！我干，可以耶！干虐待动物！我不进去，好爽哦！哇，全部都炸弹呢！好、啊，不要辜负大家的期望。我不会辜负你们期望，我把楼梯炸掉，让他们更绝望一点。干！哇，整个不见呢！我操！好爽哦！名字超多。靠背啊！被一个转弯箭，被一个转弯箭射死啊！啊！我不要！哦哦哦哦！没事。
不然我们现在最需要的是什么？传送门，传送门就对了。好。放兵放个屁哦！而且怎么多了一把剑啊？没有啦，本来就两把哦。哇，是一只马了。我操！传送门，传送门，我一定要抢到传送门。传送门有了，传送门有了。看、欸、我没抢到，可恶！可恶！那就是互相伤害了，好不好？我又不信，干你鸟啊！直接去，我没跳到，我跳去了，两个废物，先跳舞。哎、欸，我觉得可以耶，你下来之后踩在那个弩箭上面应该可以哦。好，我给一个勇者10块钱。给一个勇者10块钱。对，如果他没有跳到传送门，他就可以得到10块钱。我就死了，也没有金币可以死。死了拉不到啊！来，我来。欸、靠背啊！来，没办法。我来，吼！啊，干，他上了。能换你，我来。就是，请问，说我嫩？干，第二名怎么是丁球啊？我可以，我真的做得到。我放在这里，强制吸入黑洞。看，你偷放一个在终点啊？可是那黑的吧？那还要另外一个红的传送门。干、嗯，谁偷偷放一个、那個？谁去在那边放一个木板？是我。我要跳跳看。打！哎、欸，等下，放了一个柱子，让你不会被吸引。可是我也不会再跳了，你知道吗？我就卡住了，我卡住了。没有，你可以，你跳的话可以过去。哦、哎呦，干，好猛哦！耶，终于得到一次分数了。但我不会让你独行的，但是我他妈看不到传送门在哪，我想要往下看哦。可以啊，你就第一棵树，冰的下面就是，跟你干，可以说冰的下面就是哦。耶，独行了，哥。我在上面看到的第一棵树是那个，没错啊。那是再叠上去。看，有人偷放啊！他妈的，他放什么东西？有人偷放传送门在门口啊！看，不要想，我也想偷一次啊！不要想进去。你干嘛？我不要进去了！放我！放我！哎、欸，等一下，为什么没有了？为什么进不去？对啊，为什么没有了？为什么进不去？为什么进不去？好爽！为什么？好爽！为什么？干，这个杂碎！干，真的。赶紧把它炸掉！快把它炸掉！没有，因为一开始它水还没开始喷，所以我不会被挤上去，我直接往上冲。它反的会怎么样吗？怎么不想让我赢？就是过不去啊，白痴！没关系啊，不想赢不要赢啊。
我要走走看，我当第一个勇者。来，你跳给我看。欸欸、上面的传送门已经被我炸掉了。欸、我一直你好可怜哦，你一直被炸爆了。对，我好可怜哦。我、哦。赶快动啊，松鼠。对。等一下，很紧张哦。先让我趴一下，我先等我看清楚。好了，我看清楚了。我没有看清楚。你看到哪句？我靠！去死啊！没有，那黑洞真的太奇葩了。但我还在死哎、欸！把镜头拉远，我还是在死哎、欸。嗯，放这里。妈，我要把那黑洞炸掉。我放在这里。我操！你把楼梯炸掉。你不要炸黑洞啊！你白痴哦、喔，你不会炸门口、喔？我把那个炸掉了、啊，过不去啊！来啊，跳舞啊，看！哎、欸，不要！我要死了！快点、啊！快点、啊！我一只鸡啊，跳个舞好了。快点呐、啊！看我死很累，快点呐、啊！哎呀，我里面吸进去。哎，我是下去，然后踩到传送门呢、欸。踩到传送门，然后死掉了。感觉死了啦，按 B 放弃了啦。感觉死啦。哎、欸，刚哎、欸，你瞬移了。哎呀！哦，好猛、喔！赢了，赢了，赢了。好无聊哦、喔。好了好了，玩到这里就好了。粪 game， 臭 game。可以了，可以了，可以了。脑洞大开，科技狂人。为什么？我看是传送门，不知道哎、欸，看应该是传送门的关系。好，我刚刚有解到那个成就。好啦，那就玩到这边啦。不好意思啊，今天只有三个人开台。没错。嗯，那明天晚上也许啦，我只是说也许，可能会开一下 IRL 之类的。那就再说吧，那可能也是八九点以后的事情了。好，那就先这样，谢谢大家今天晚上收看，拜拜。感谢。拜拜。拜拜。等等等，好。